大家好，欢迎观看三人自由行。这一集，我们离开杭锦后旗，走上沙漠巨龙 G7 京新高速，用2天的时间赶到新疆哈密。每一次的旅游，即便目的地相同，我们都会优先选择没走过的路线。而看过我们之前视频的观众朋友们可能知道，去年我们就去了一次新疆，走的也正是京新高速。其实去新疆还有另一条通过河西走廊的连霍高速可以走，但我们这次依旧选择了重蹈覆辙，再走京新。那这条沙漠巨龙到底有着什么样的魅力呢？别急，还请您听我们娓娓道来。大约在100年前，孙中山先生在建国方略中就勾画了这一条东起北京、西至乌鲁木齐的大通道。当时间跨越100年之后，这条公路终于在2019年基本实现全线贯通，说来是相当的慢了。为什么孙中山先生100年前的设想直到现在才实现呢？这是由于京新高速途经了数百公里的无人区以及3大沙漠巴丹格林、腾格里和乌兰布，年降水量最小仅有35毫米，每年扬尘天气超过100天。在没有足够的工程技术和综合国力支持的情况下，图纸上的梦想便难以实现。然而，随着时间来到21世纪，我们国家经历了飞速的发展，已经有了足够的建设实力。再加上发展的需要，京新高速终于在2015年真正开始大规模动工建设，到2017年基本建成。说快那也是相当的快啊。建设京新高速的重大意义之一，就是缩短进疆里程，而缩短距离的主要设计，就是从杭锦后旗开始，穿越了1270公里寸草不生的荒漠，到新疆的骆驼圈子与 G30连霍高速汇合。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的京新高速，主要也是这一段路程。从杭锦后旗出发后不久，就到了陕坝入口。这段穿越荒芜的高速主要经过杭锦后旗、额济纳旗、马鬃山镇等居住点，路上有纳林湖、红古尔玉林、乌力吉等服务区，还经过沙漠、胡杨、戈壁3个观景台，最后到新疆东大门哈密，全程1320公里。我们不想那么累，就把这段路分成2天走，中间在额济纳旗休息1晚。上了京新高速，看到的依然是河套平原黄河灌溉区的田园风光，但过了不远，路两旁的景色又开始荒芜起来了。对向驶来的火车忠实地陪伴着京新高速，也为我们的旅途增添了一份感慨。
这一对公路和铁路不仅承载了进出游客的脚步，更是为国家的物资运输提供了无可替代的作用啊！再往前走，便开始了翻山，只不过这并不是什么崇山峻岭，而是绵延数十公里的戈壁石山。在京新高速上，也经常能看到运送集装箱的大货。京新高速的开通，大概也为他们提供了不少的便利吧。前面就是额济纳旗了，我们在下午2点半就到了，休整一晚，明天再赶后一段的路。第二天早晨早早出发。刚出额济纳旗，路边还都是胡杨林，再往前就是156公里的无人区，也是进入了著名的黑戈壁景区。黑戈壁无人区大约20万平方公里，面积比江苏省还要大。它的形成是由于暴露在地表的岩石表面水分蒸发，溶解的矿物质残留下来，并经过沙漠的风沙侵蚀，日复一日便形成了一层乌黑发亮的深褐色荒漠岩漆。因地表一片黑色，便被称为黑戈壁。先来说说京新高速的景。走在这条路上，你会看到茫茫无际的戈壁，荒凉无边的大漠沙丘，还有穿行几百公里的无人区。在这条路上，荒芜与生命共存。看停车区那一簇簇鲜活的植物，高速两旁一丛丛干瘦的骆驼刺，无一不再向我们展现这条路上生命的色彩。在京新高速上行驶，不会像在内蒙或者新疆那样遍地现牛羊，但还是有机会看到羊群或者3、5成群的骆驼。数十上百只羊在贫瘠的戈壁中寻找着食物，而那里并没有什么青草，只有看着干枯瘦小的骆驼刺，这不禁让人觉得莫名的心酸啊。如果足够幸运的话，你还能看到野骆驼，但它们通常都很警觉，一旦发现自己被偷拍了，就会掉头向戈壁深处跑去，只给你留下东阳童年骆驼队里林海音描述的骆驼那般模糊又真切的背影。京新高速上设置了3个观景台，分别是沙漠观景台、胡杨林观景台和戈壁观景台。个人认为，要是看沙漠景观和胡杨林景观，那么在高速南侧的观景台位置会比较好，而戈壁景观则更推荐高速路北侧的观景台。虽然在北侧的观景台里只能眺望路对面的沙漠，但是无人机又一次成为了我们的眼睛，不仅让我们看到了高速南侧壮丽的风光，
还意外地拍到了沙漠边缘一条蜿蜒的河流。现在的这条河流承载着旅人的惊叹，1000年之前，这条河流又在这荒芜的地方见证着什么呢？在高速路北侧的戈壁观景台，可以看见被黑色岩砾覆盖的一座座小山包，这形成了京津高速两旁特有的绵延数百公里的黑戈壁景观。京津高速的景当然不止于这3个观景台，还有著名的额济纳胡杨林景区。额济纳胡杨林最美的时间是在9月25号到10月20号左右，而我们这次路过额济纳的时间是9月中旬，胡杨林还是绿意葱葱的。加上去年就来过，并且今年的旅途后段还有超多逛胡杨林的机会，就没有买票进景区，只是沿着胡杨林北侧的省道 S312 象征性的绕了一圈，以示到此一游。这条省道也是景区大巴的行车道，每到一个景区，大巴车就会停靠在路旁的停车区，供游客上下车。但是要注意的一点是，私家车不能在停车区里停靠哦。事实上，想看到胡杨林最美的景色，一年里只有1个月而已。个人认为七道桥的梦境林景色最美，此外倒影林、红刘海、英雄林也值得去看。但要问我是否推荐大家来这个景区的话，我觉得如果你做好了接受上千元一晚并且条件还很一般的住宿，240元的门票价格，以及各大景区在旺季都会有的摩肩接踵的观景体验，那么这里的景色绝对不会让你失望。当然，学生半价，70岁以上的老人免票的政策还是有的。网上的攻略也一抓一大把，大家就去自行斟酌啦。前面我们已经介绍了京津高速的路况，因为要穿越大片荒芜的无人区，因此服务区的开放情况和驾驶安全更是重要。今天我们就为大家总结了一下这方面的资料。还请大家注意的是，我们是2019年9月中旬走过的这段路程，不能代表其他时间段的情况，还请大家出发前多多查询相关信息哈。与很多内地高速一样的是，京津高速也有清晰的服务区指示牌，不同的是，因为地处荒芜，人烟稀少，很多服务区的设施即便并没有开放，指示牌上也并不一定会及时更新，比如把没有的服务打上叉子这种。所以在京津高速上行驶，需要提前计算好油耗，及时找到开放并且有油的加油站进行补给，一旦大意就需要下高速口出去找油了。这2个表就是我们整理的服务区加油、吃饭、住宿的情况。和2018年相比，服务区设施开放的数量还是增加了不少的，已经有很多服务区开放了加油、吃饭和住宿设施，相信2020年这些设施还会继续增加。下面我们就一起去看一下红果尔玉林和乌里吉服务区的情况吧。
说到自驾，驾驶安全始终都是第一位的，特别是要注意后面视频中的指示牌，比如无人区、横风、扬沙等路况。要知道，在卫通公路之前，远嫁的姑娘因路途遥远是难以回家的。根据我们了解到并且体验过的情况来说，杭锦后旗、巴彦淖尔、额济纳旗、马鬃山和哈密是比较适合在走京新高速的途中吃饭或者住宿的。如果住在杭锦后旗，早餐必吃肉被子，吃着被子中间塞得满满的肉，再配上一碗粉汤，甭提多美了。再来说说京新高速路上的吃。京新高速有些服务区是提供午餐的，但考虑到经济实惠和节约时间，我们一般都是在早餐时多买些放在保温桶里，中午在路上或者服务区就把午餐解决了。巴彦淖尔和额济纳旗的餐馆可谓是琳琅满目，绝对是选择困难症患者的一大福音。我们这次住在额济纳旗，在一家蒙餐馆喝着奶茶，吃了顿川菜，还喝到了新疆的乌苏啤酒，给劲儿啊！
马松山镇随着京新高速的开通才逐渐被人了解。小小的一个镇子，这里吃饭的选择也并不多。我们只找到了一家小餐馆，点了份大盘鸡填饱肚子。最后说说京新高速的住。京新高速一路上可选择住宿的地方并不多，我们这次选择住在了杭锦后旗和额济纳旗。为了避免打广告的嫌疑，就不再提酒店名了，大家也都看得到。杭锦后旗住的酒店挺 OK， 唯一遇到的一个插曲就是晚上8、9点钟听到了跟广场舞一样的音乐。后来跟酒店沟通，发现是楼下健身房到了动感单车的训练时间，好在是没多久就结束了。额济纳旗是个旅游城市，给我的感觉可以用精致来形容。当然，这种质感可能只会在主干道以及河边的路上展现。其实去年这个城市给我的印象很一般，甚至可以说不太好，但今年又来了个540度的大转变，主要就是这个酒店了。价格更便宜的同时，设施却更好，比去年住的那家更是不知道强到哪里去了。而且还给客人手写了一张慰问卡，送了一盒酸奶。旅行了这么些年，第一次有酒店做出这么温馨的举动，真的好感动啊！其实我们在京新高速上还住过一个地方，那便是马宗山镇。马宗山镇的住宿选择不多，去年住的边防大厦宾馆，一个标间218，设施很一般，晚上尤其冷。如果赶不到大城市的话，可以住宿，但不推荐。至此，我们对京新高速的介绍就结束了。一段旅途的结束是另一段旅途的开始。接下来我们将到达哈密，正式进入新疆。而我们本次旅途的重头戏也才刚刚开始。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请关注、订阅、留言、转发，支持我们呀！